同学们好，我是北京市海淀区第四实验小学的刘老师。在这一单元的学习中，我们插上想象的翅膀，走进古诗和童话的世界，学习了古诗二首《雾在哪里》和《雪孩子》三篇课文。今天我们来学习语文园地七，继续发挥想象，积累和运用更多的好词佳句。为了走得更快，飞得更远，让我们先来到识字加油站，来学习新的生字。请同学们自己读一读这四组词语，不会的字可以借助拼音读正确。我们再和学习伙伴一起读一读，边读边想象，看看你脑中出现了什么画面。海滩，椰树，贝壳，沙漠，胡杨，骆驼，高原，雪莲，骏马，悬崖，青松，雄鹰。借助想象可以看到美丽的风景，让我们来听一听学习伙伴看到了哪些美景。我看到海边有金黄的沙滩，有高大的椰树，还有各种各样的贝壳。我看到了壮丽的大漠风光，这里有一望无际的沙海，还有生活在这里的胡杨和骆驼。我看到高原上有青青的草地，还有雄壮的骏马和美丽的雪莲。我看到了陡峭的高山悬崖，这里有青松，有怪石，还有在天空中飞翔的雄鹰。多么美的画面呀！请你对应图画，自己读一读这些词吧。让我们插上想象的翅膀，到美丽的大海边去看一看吧。请跟学习伙伴一起读一读这组词语，一边读一边记住它们。海滩，椰树，贝壳。这里有三个生字，你有什么好办法记住它们吗？我们来听听学习伙伴的办法。滩这个字可以用熟字加偏旁的方法来记，三点水加困难的难，合起来就是海滩的滩，这是个形声字。三点水表示这个字的意思和水有关，困难的难字表示读音。椰树的椰字是木字旁，表示这个字和树木有关，中间是耳朵的耳字，右边是双耳旁。椰这个字也是形声字，木字旁右边也念椰。贝壳的壳字可以用加一加的方法来记，上边是个士兵的士字，中间是个凸宝盖，下边是几个的几字，合起来就是贝壳的壳。领略了美丽的海滩风光，让我们再飞到沙漠中去看一看吧。请你读一读这组词语，不认识的字借助拼音来读一读。你是怎么记住墨这个字的？我们来听一听学习伙伴的办法。沙漠的墨字是一个形声字，指的是地面被沙石覆盖，植物稀少，缺乏流水的地区，和水的多少有关，所以左边是三点水旁。这个字的右边是莫名其妙的墨字，表示沙漠的墨这个字的读音，它和左边的三点水合起来就组成了沙漠的墨字。胡杨是两个熟字组成的词语，指的是生长在沙漠地区的一种树木。你看左边的图片中就是胡杨，中间的图片是胡杨枯死之后的情景。我们请学习伙伴和我们分享胡杨的小资料。沙漠中生存环境恶劣，但胡杨的生命力非常顽强，人们称赞胡杨是生而不死一千年，死而不倒一千年，倒而不朽一千年。除了胡杨这样可敬的植物，在沙漠中还有一种可爱的动物骆驼。
在骆驼这个词语中，驼这个字标调是二声，它和骆组成词语的时候，声调受到影响，变为轻声，读得又轻又短，骆驼。你能结合自己的生活经验，向同学们介绍一下骆驼这种动物吗？我在动物园里见过骆驼，它的背上有驼峰。我还从电视上看到，人们骑着骆驼穿过沙漠，骆驼还可以帮助人们驮东西呢。请和助学伙伴一起读一读这组词语，一边读，一边想象美丽的高原风光。高原、雪莲、骏马。你还可以结合自己的经验，向大家介绍你看到的高原景象。我们来听听学习伙伴的介绍。在辽阔的高原上，有清澈的湖泊，高高的雪山，雪山上还有美丽的雪莲呢。雪莲是国家二级保护植物，禁止采挖。它是一种珍贵药材，人们已经掌握了人工种植的方法。高原上还有成群的骏马，请你读读这个词，骏马。想办法记住骏这个生字。骏这个字表示好马，所以这个字是马字旁。右边的部分我们可以用数笔画的方法或者加一加的方法来记住它。高山悬崖处也有独特的风景，请你和学习伙伴一起读一读这组词语。悬崖，青松，雄鹰。读着这组词语的时候，你想到了什么呢？我想到了悬崖峭壁上的青松，它把根扎在岩石的缝隙中，顽强生长，不畏严寒，四季常青。青松在悬崖峭壁上傲然屹立，它坚韧不拔的精神被人们称颂。悬崖是又高又陡的山崖，悬和崖这两个字都是上下结构的形声字。读着这组词语的时候，你还想到了什么呢？我想到了展翅飞翔的雄鹰，雄鹰在悬崖峭壁上筑巢，小鹰长大后能飞上万米高空。请大家跟我一起读读这个词语，雄鹰。刚才我们学习了四组词语，还插上了想象的翅膀，飞到了四个不同的地方，欣赏到了四种不同的景物风光。我们还学习了九个生字，请你和学习伙伴一起读一读这些词语，再整体观察这些生字，你有什么新的发现吗？我发现其中很多字都可以利用原来学过的字加一加来记忆。我发现这些生字大部分都是形声字，可以结合表示字义的偏旁和表示字音的偏旁记住它们。利用自己掌握的内容学习新知识，可以提高学习效率。我发现这些字都是写事物或者景物的，学习时可以边学边想象画面。借助想象画面的方法，可以帮助我们加深理解，记得更加牢固。回顾这一幅幅美景，和小伙伴一起再读读这些词语吧。海滩、椰树、贝壳、沙漠、胡杨、骆驼、高原、雪莲、骏马、悬崖、青松、雄鹰。请你观察默读这些词语，可以横着看一看，也可以竖着看一看，你有什么发现吗？我们来听听学习伙伴的发现。横着看，每一组都先出现表示地方的词语，再出现生活在这个地方的植物和动物。竖着看，第一列都表示地方，第二列都是这个地方的植物，第三列都是这个地方的动物。这些表示地方的词语呈现了地球表面不同的地貌特点。我们汉语的词汇真奇妙，简单的三个词语就能给我们勾勒出一个地区的自然风光。不同的地区有不同的风光，不同的天气也有不同的景象。请你和学习伙伴一起读一读这些词语，想一想这些词描写了怎样的景象。
云开雾散，云雾缭绕，微风习习，寒风刺骨，冰天雪地，鹅毛大雪，风雨交加，电闪雷鸣。你见过这些词语描写的景象吗？请你选一两个和同学说一说当时的情景，我们来听听学习伙伴是怎么说的吧。我见过鹅毛大雪的情景，一片片雪花像鹅毛一样纷纷扬扬地飘落下来。我见过冰天雪地的情景，天地间到处都是冰雪，特别冷。我见过电闪雷鸣的情景，当时天空布满乌云，一道一道闪电划过天空，雷声震耳欲聋，豆大的雨点儿伴随着雷电从天空中打落下来。风雨交加中的风一般比较大，风雨交加这个词指的是风和雨同时袭来，表现天气情况非常恶劣。生活中还有一种风，那就是微风，微弱的风轻轻地吹，就是微风习习。请你自己再读一读这些词语，边读边想象词语中描写的情景，体会每一组词语上下两个词的不同意思。你看第一幅图，山间云雾回环旋转，如同仙境，这就是云雾缭绕。第二幅图，云雾散开，天气由阴暗转为明朗，这就是云开雾散。这四组词语都是描写天气现象的，我们不仅要懂得它们的意思，而且要学会积累和运用。你能结合自己的生活经验选其中的词语来说一两句话吗？我们来听听学习伙伴的句子。去年放寒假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带我回东北老家，走出车站，阵阵冷风迎面扑来，穿透了我的衣服，真是寒风刺骨。描写天气现象，我们还可以运用有趣的句子，和老师一起读读这两句话，想一想句子有趣在哪里。第一句，我要把大海藏起来，于是雾把大海藏了起来。第二句，调皮的风拿了我的手绢，擦过了汗，扔到地上，又拿了妹妹的圆帽子，当作铁环滚走了。句子有趣在哪里呢？我们听听学习伙伴的体会。第一句，谢谢雾说的话，我要把大海藏起来，再谢雾的动作，把大海藏了起来。我从这两个藏字中感到雾就像一个调皮的小朋友，真有趣。我们抓住雾的语言和动作，体会到其中的有趣。第二句，我从拿、擦、扔、拿、滚这些动作中体会到风很淘气，还有一点恶作剧，特别有趣。这两个句子用上了奇妙的想象，把雾、风当作调皮的小朋友来写，让自然现象变得十分有趣。我们也可以学习运用这样的方法，让自己的表达更生动。这节课我们学习了表示不同地貌风光的生字新词，还学习了描写天气现象的好词佳句。下节课我们将继续学习展示台的内容，请你提前做好准备。我们可以小组分工合作，搜集平时作业中容易用错写作的字词，下节课和同学们分享你变字形名字义的妙招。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